烧室的里面的那个抗氧化的那个材质都帮你换掉了，那需要时间让这个机器完全干燥之后，再帮你做测试。这是我们机器的一个运作。最高温是28度，可以设定的温度。这样非常的正常。里面内部外部都帮你清干净，就跟新的机器一样。这是我们的测试影片，谢谢。